天后好趣味，随意好料理啊！哎，暗公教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水兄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欢迎你搬来阮幸福里，吼啊，阮这幸福里吼，愈来愈多人咯。后边选总统哦，咱幸福里拢有投，就投会当选。当然，那你选总统，我嘛会投你一票，一定的。哎，所以迄个暗公教，因为咱初见面吼，都搬来咱社区，哎，你普通时你敢有咧煮食？哦，其实我煮物件较简单的，泡面啊、炒饭啊、炒面，就是迄种最简单的。所以我今日才会来家甲你学一寡手路菜。哦，我煮嘛拢简单的啦。哦，真的吗？我煮拢简单的。另外，咱最简单的就是要煮一道迄个油焖笋。哎，水兄，那为什么台湾人才爱食这笋啊？因为笋啊，咱台湾本身就出产啊，俗啊，佫好食。啊，嘿，安尼这个油焖笋吼，就是其实就是吼，你来住厝内冰箱拍开哇，无啥咸，无啥物菜，要配饭碗就昨只食凉笋的，今日要搁食凉笋，感觉要变好一个口味，无足简单的，我会惊。就是讲伊料理的变化足济。对。现在买笋啊，会使变到十几种料理安尼。哈，对，你笋啊，你足简单的哦，你买出来吼，有一个重点就是咱胃的笋啊，这头会较刮。对。较刮你往煎甲吼，甲看看嘛就知。那看起吼无啥物丝，看下落去。这就是青的吗？较油。较油。较油吼，就是较无较刮啦。咱就安尼。我们咱这笋仔料理吼，一般拢足派入味的。因为伊内底这组织吼，非常的杂鲜。杂鲜。味无好入去。伊无味无好入去。伊无毋是像咱咧食芳有。伊芳伊一空。对。所以你来揾一个牛奶啦，揾一个什么伊随水哩。这笋仔派入味，所以我会当甲大家讲一个小小的小撇步啦，就是笋仔里面啊，互伊较好入味的。小拍一下吗？用拍的。拍一下。来，你看。无怪我伫餐厅食迄种较好食的笋啊，伊都生这款的呢。有笔哈。对，把这个拍过啊。就是你个拍者，拍到伊就较好入味。这是一个小撇步啦，笋啊吼，咱个好大角食起吼，较巴脆。迄口感才会好。口感较好。咱来小个拍者哈。好，咱小拍者，足简单的哈。我看你这个动作足熟练的呢。足熟练吼。第一啦，伊阮咧讲叫做流量。流量。足流量的。就你这个动作就流量。你这动作就流量的。流量。来因为咱吼，像咱这种食材吼，是。咱咧食前，为什么咱爱温白醋？白醋拢是用油甲卵落去拍。食到吼，较会骨溜啦，较会顺口，因为笋仔本身无油脂嘛。对。伊个伊是纤维足多，所以你若无加一撮油脂好的吼，食起来较无好食。是较柴吗？较柴较大。无较嫩啊。较嫩，所以咱咧煮笋仔的料理吼，一般啦，拢会油会下较重一丝啊。所以咱这样菜叫做油焖笋。焖就是往嗰个翕，叫做焖啊。来，咱这油热吼，蒜头放落去。这是变芳是吧？欠芳哈，对。先欠芳。对。来，尼鹅油一丝落去，你要安怎决定讲一丝落去就是爱偌济？这是一个经验是吧？经验，因为我较无爱讲几公克，每一人会爱食的口味无同。重咸无同啦。有的人爱食较正、较清，有的人爱食较重咸的。所以煮菜就甲我名共款啦，较随意，随咱家己。其实安尼闻起来已经足芳啊。足芳的，伊本身迄个笋仔无味嘛，所以咱一定爱一寡芳的，一寡迄个元素互伊。是。你蒜头芳嘛，迄个鹅油。嘛芳，个鹅油有咸度，鹅油个甜，所以咱敢若安尼落去。所以兄，像安尼时阵啊，是爱用大火还是小火还是中火啊？一开始其实会使大火，大火落去好炒。其实为什么叫油焖笋啊？翕的意思嘛就是因为爱互伊长时间，无这笋仔袂足歹入味的。是。笋仔是安尼，愈控愈好食。笋仔爱愈控愈好食。
其实用看到暖暖，迄阵上好食嘛。你做你放心，孙仔煮袂烂。哦，煮啊煮袂烂。孙仔煮袂烂。哦。嘿，互你孙仔要用你煮孙仔汤，往汤互你控一缸一暝，孙仔嘛是还佫定翘翘，伊袂烂。哦。啊，孙仔这个食材吼，足特殊的。其实吼，这道菜有两种无共款的煮法。是。一种就是像我安尼，用鹅油往这油落去煸。嘿。吼，啊煸，互伊这咸正吼，互伊素掉的。嗯。啊，另外一种方法就是下雪水。哦，捞一寡水是。下一雪水，像咱其实我感觉咱会使下雪水，互伊控落去焖。哎。吼，啊焖互伊迄个咸正佫汤佫缩大，就才好起啦。哦。你摕汤偌济好无？哦，汤好。来淋雪汤。你其实炒笋爱用甲汤就对哦。再雪汤，因为咱这鹅油吼。是。鹅油伊有青甜啦。嗯。有迄个鲜味吼，有甜。啊，所以吼，啊，佫咸，啊，咱再雪汤吼，食起会佫愈好食。啊，阮中南部人食较甜啊。哦，台南就比较足甜的。嘿，对。咱的笋仔炒要好咯。好。来，我给一碟水碟，互你试一下。好。看卖来烧，你滚一。来，你试看。哦，足嫩的呢。足脆，啊是不是爱加雪油？有加点油，无油先无香。有，但这若配饭的，做下饭的，做下饭的，伊个味足重的，足好食。味足重的吼，因为笋好食，笋仔本身无味，咱就爱一寡鹅油，啊一寡油落去煸。哦，真正足香的，真正足香的吼。你若饭的再食6碗嘞，哎，我教你3碗。来，这个哦，这个油笋啊嘛欢迎你来到咱幸福里来做咱的厝边啦。哦，啊这油焖笋啊已经介绍给大家，希望大家有缘试看卖了吼。